专业杀狼的舍利，竟然每年都会和狼发生战争，究竟和狼有什么仇怨？舍利被称为屠狼机器和森林顶级杀手，通常食肉动物互不招惹，毕竟打起来不死不休。但舍利偏主动出击，它属猫科，体长130厘米，重18到36公斤，耳尖的黑毛能增强听力，看着却像恶魔尖角。几个世纪前，这长相加上好斗习性，让欧洲人认定它是撒旦化身，惨遭疯狂猎杀。直到现代才重新引进。舍利分4类：欧亚、加拿大、伊比利亚和短尾猫。我国有体型最大的欧亚舍利，红棕毛发，在没有狮虎的寒冷森林里，狼群就是它最大的竞争对手。